你而家收听紧嘅系《同心圆心之旅程》Chosen 拣选之旅，我系你嘅节目主持人 DJ 马马。各位爬山友，大家好吗？诗篇37篇7-11节，你当默然倚靠耶和华，耐性等候他。不要因那道路通达的和那恶谋成就的心怀不平，当止住怒气，离弃愤怒，不要心怀不平以致作恶，因为作恶的必被剪除，唯有等候耶和华的必承受地土。还有片时，恶人要归于无有，你就是细察他的住处，也要归于无有。但谦卑人必承受地土，以丰盛的平安为乐。最近隔离屋好兴奋咁样话我知，佢打咗疫苗，我好好奇佢打咗边只疫苗会有抗粉嘅副作用。原来佢知道打咗疫苗可以抽奖啊，所以就好兴奋，已经谂定赢咗层楼之后会点样衣锦还乡。香港地少人多，寸金尺土，买层楼有个安乐窝，可能是各位用尽毕生的积蓄、时间和精力换来的梦想。因此我们都对土地和地产项目非常的敏感，所以如果主耶稣转了在狮子山讲八福的话，第三福可能对香港人来讲最有共鸣，必承受地土，不用抽奖都有，有渣拿有质感，想起都心动。第三福，温柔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承受地土，不是打工仔的座右铭，要储钱买楼就要对住老细客户非常的温柔。有新的译本将温柔翻作谦和，不单止是指外表的温软，亦不是因自卑而屈服，而是有对神柔顺、对人谦和的意思。马太福音这一节的经文引自诗篇37篇11节，但谦卑人必承受地土，以丰盛的平安为乐。耶稣安慰当时的信徒，面对罗马政权的迫害、社会的不公义、权贵的欺压和贪腐，仍然可以谦和地面对，因为天父知道。保护自己不可以说是错，面对持续不公平的待遇，人的本能就是反击，据理力争，如果情况恶化的话，甚至会以暴逆暴。当该得到的权利、财产甚至至亲被僭越，被人恰到上门的时候，人就会生出一份智慧的力量，与僭越者抗衡，甚至想操控对方，听起来其实是天经地义的。不要讲什么大奸大恶的坏人，你试下赶翻工的时候不停被人打尖，日日打你尖，看看你还有没有这么谦和，这么卡哇伊呢？所以谦和在风和日丽的时候，只可以算是我们一种很美好、很和谐的身外物。但到真的被僭越、被威胁，又或者直接说入狱的时候，内心对神柔顺、对人谦和的态度就见真章。诗篇37篇是大卫的诗，讲的是一个有场景的教导。总括而言，当面对恶人和不公义的时候，我们应当如何自处？7-8节，诗人讲到，当面对作恶的人，要止住怒气，离弃愤怒，不要心怀不平，以致变到好像恶人一样作恶。
当人安分守己，却发现奸恶的人大有收获，甚至欺压弱者，难免会气愤，想同佢理论，甚至还击。但诗人透过呢篇诗篇，带我哋从另外一个角度，以神嘅角度去睇呢一个状况。我要向山举目，宣告你是我帮助，因你是我的天父，是创造天地的神。就算有高山障碍，荆棘满途难阻我，我心仍靠紧你，要先求你的国。如果心怀不平同埋愤怒系自然嘅反应，系乜嘢让诗人能够谦和咁样面对恶人嘅不义呢？诗人提出三点：一，要默然倚靠耶和华，耐性等候佢。谦和最大嘅敌人系冇耐性，小不忍则乱大谋，往往喺我哋等唔切、忍唔到嘅时候，我哋都想靠自己嘅能力处理事情，而我哋内心嘅猛兽就出嚟肆意破坏。诗人教导我哋面对不平事嘅时候，要记翻起耶和华系嗰位值得倚靠、值得等嘅神。二，要等候神嘅审判。诗篇三十七篇第二节：恶人必如草快被割下，又如青菜快要枯干。第九节：因为作恶的必被剪除，唯有等候耶和华的必承受地土。恶人不会永远风光，他必会灭亡。所以纵然在恶人面前表现谦和，或者会被有权的人视为无能，但我们要记得公义的主，因为他必追究一切的事，还无罪的人的公道。第三，就是要等候神的奖赏。诗篇三十七篇有六次提到承受地土，这个概念在摩西五经里面多次出现，例如申命记十六章二十节：公正，你要追求公正，好使你存活，承受耶和华你的神所赐你的地。在诗篇三十七篇，大卫似乎引用申命记所讲的，上帝会保守那些对他忠心的人，使他们留在上帝给他们的地上，但是行恶的人呢，却会被移除。诗人取承受土地的广义，说明上帝整个的祝福。虽然作恶的人好像得胜，但是义人最终会拥有上帝所赐的一切，以土地承继者的身份进入永恒，因为神是顾念和赏赐的主。高唱颂赞主，感恩歌颂用信心，纵崎岖满路上信仍得胜，紧靠上帝恩，解开心中的郁结，唱哈利路亚，一生倚靠着你。如果你曾经被人欺压，或许你会说这些大道理其实都有点硬耳，针不刺到肉不知痛啊！你不是被人欺负那个，讲谦和当然容易啦，蚀底那个又不是你。所以这一番教导要人谦和的说话，完全是既得利益者又或者是闲云野鹤讲的话，只会觉得格外的凉薄，仿佛是要逼令那些受欺负的人信服和收声的手段。但是由主耶稣的口中讲出来，感觉却不一样。
呢一位天父嘅爱子，明明可以系最霸道嘅，但佢却从来冇动过刀兵，冇半点嘅言语暴力，一生走喺贫穷人当中，最后面对被出卖、被污蔑同埋虐待，喺十字架上面以至于死，都冇半点恶言相向，仲为推佢去死嘅呢一班人祈求天父嘅赦免。主耶稣可以如此温柔咁面对，除咗因为佢对人有一份舍身嘅爱，亦因为佢知道天父系整个世界最终嘅掌权者、审判者同埋供应者，佢有佢嘅时间同埋计划。为主谦卑谦和，离不开睇到主系主，睇到人系人，亦让主做主，让人做翻人，好好嘅活喺神面前。当人喺黑暗嘅时候忘记咗神，又或者唔信神，难免会慌乱，用自己嘅方法意图控制对方嚟捍卫内心嘅安全感同埋价值。但如果我哋喺急难嘅时候仍然记得神系嗰位值得依靠、满有公义同埋赏罚分明嘅主，或许我哋会生出一股温柔嘅力量，让我哋慢慢学习放手交托，学校主耶稣向下嘅移动，甚至为主嘅缘故甘愿放弃自己嘅权利，不争竞、不谦让，以信心向佢呼求，亦留有一个心灵嘅空间，让神指教我哋以佢嘅心意，不卑不亢咁样回应眼前嘅事情。而我哋相信谦和嘅人系有福噶，最终得胜嘅系信靠上帝嘅人。虽然世界鼓吹以恶胜恶，但是上帝最终必赏赐跟随他、信靠他的人，他必会建立如大水般的公义和公平。跟靠上帝人，解开心中的鬱結，唱哈利路亚，一生依靠着你。遇到心怀不平的事的时候，你通常会怎样去面对和解决呢？你相信神是那位公义的掌权者、审判者和供应者吗？忘记主是主，人是人，对你面对困难的时候会有什么阻碍呢？有没有一些你认识的人正面对着不公义的事情呢？你会想怎样为他们祈求啊？温柔的主耶稣啊，当我面对不公义的事情而心怀不平的时候，求你提醒我，你是怎样谦和的走过这一条十架的道路。求你提醒我，天父是值得依靠的主，是满有公义的主，亦是审判和赏赐的主。如果我成日以自己的方法解决问题，忘记了你是主、你是神的话，求圣灵安慰我内心的不安、冤屈和伤口，
好让我舍得放手，并有自由做翻一个对神又信、对人谦和嘅基督追随者。奉主名求，阿门。你叫心灵贫穷的得天国，饥渴无义也得饱足，爱伤者得安慰，温柔的得地土。今日听过嘅有先求你的国，各位爬山团友，话咁快就到达新嘅营地啦！而家可以自由活动，继续山上敬拜、山下服侍，有明显心灵嘅搅动同埋视野嘅调整之类嘅高山反应，实属正常。两个星期之后，我哋往山顶出发，一齐起程，一齐扎营，攀登我主荣耀嘅圣山。你而家收听紧嘅系同心电台，我系你嘅节目主持人 DJ 马马，带齐嘢系一站饥渴无义的人有福了。我哋山顶见。